开始哦！哦，水啦！水啦！水呀！打开了哦！ 大颗哦！12寸的哦。对啊，这都12寸。对啊，中间差10寸。 哦，水！哇！挖分挖分挖！水呀！ 好像可以再缩小一点。对啊，所以我跟你说，这个点不错吧？没错。是。这8寸的，嗯。双十哎！哇，双十哎！哦，大颗，来一颗啊！好水啊！ 笑脸哦！哦，所以，哇，球中球。爱心，哎，烧制出来了哦。哎，烧制那么清楚嘞。 地球哎。
差好多。你看那个震撼力有没有？12寸的哦。三色球呢？不觉。照明弹来了。这个就可以休息一下。
这大概就6寸半，对不对6寸的，大概6寸左右。特效烟火了，然后一直跑。一直乱跑。画地图。碎呀，加2颗小的。哦，第一站哦。水母，不是，双色弹。你也是用录的吗？按强光弹。大哥，打同一个点啊，没有散开哈。来了，碎啦，3层哦。哦，我刚才没有拍哦，闪不花。
接近。这种都不漂亮，太接近。哦，叠在一起。这个金葱又来了。 亮啦，眼睛看，光圈要开大。没烟，没有烟，没办法洗。
边捏不到。Hello Kitty 哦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因为它转啊，所以那个 Hello Kitty 哦。喷花太多了。打太密。对。那水母嘞？
半颗球。塞那么满哦。回去再拿。哎呀，塞那么满。加上用多少70。可以用105啦。大颗的哦。加上搞钱了。对。啊，不是，那个不是。大的造火弹。
水啦。